Happy Lord's Day. Let us thank God for another day. Let me read from The Valley of Vision, a collection of Puritan prayers and devotion. The Great God, O Fountain of all good, destroy in me every lofty thought. Break pride to pieces and scatter it to the winds. Annihilate each clinging shred of self-righteousness. Implant in me true lowliness of spirit. Abase me to self-loathing and self-abhorrence. Open in me a fount of penitential tears. Break me, then bind me up. Thus will my heart be a prepared dwelling for my God. Then can the Father take up his abode in me. Then can the blessed Jesus come with healing in his touch. Then can the Holy Spirit descend in sanctifying grace. O Holy Trinity, three persons and one God, inhabit me, a temple consecrated to thy glory. When thou art present, evil cannot abide. In thy fellowship is fullness of joy. Beneath thy smile is peace of conscience. By thy side no fears disturb, no apprehensions banish rest of mind. With thee my heart shall bloom with fragrance. Make me meet, through repentance, for thine indwelling. Nothing exceeds thy power. Nothing is too great for thee to do. Nothing too good for thee to give. Infinite is thy might. Boundless thy love. Limitless thy grace. Great, glorious thy saving name. Let angels sing for sinners repenting. Prodigals restored. Backsliders reclaimed. Satan's captives released. Blind eyes opened. Broken hearts bound up. The despondent cheered, the self-righteous stripped, the formalist driven from a refuge of lies, the ignorant enlightened, the saints built up in their holy faith. I ask great things of a great God. Let us worship God together with songs of praise. Some kind
稣耶稣名听我名言，第一无力是人无计，能从他手里把我取，等他再来我找我回，在基督大能里真理。
Hello UECG, let's come together this September 24 to 25 for two nights of Bible learning with Pastor Chris Chia. Our goal is to help each one of us along in our journey from being a believer in Christ to truly being a follower. Please register through the links that will be posted on Viber, Facebook, and in the description section of YouTube. You may invite your family and friends along. In fact, please do invite them. Remember, September 24 to 25, Friday to Saturday night, 8 p.m. See you there. Bitiak Jensu Itu, Chapchitsat. Din Kilian Chiang Hige Bue Pian Tai Lang, Antiotage Lang Hian Ui, Sing Pua Lang Etu, Zue Diepe. Judio Jun Kiang Ui Sim. To din tisekai kia kia ditzi. Siye pe shongte. Sui dien gun jani biswe, di jani uitua. Kamsha di gun watang kyo di gun epe. Kotyo di untien, di hogun tige hok hun tang chiang zue di edidu. Kamsha di. Sui dien si ani, gun ya pitsu, Shu Te Xiang, di si yi gong jiang, pua duan lang e. Si ye, gun yi jiang niya shu diao di ye un tian, inui ani, bo bit kia xin pua. Dan gun yu guan m yang gai shu diok di. Di si zuan liang bo bi ye xiong de, zi zi diam yang wan bui wei gai bian. So yi gun yi kiang uye sim chin kun di. Deng gun zue ho ni, gun zong be zi dit, e gun gu gun e ho su, dit de zhong xiong, gam xia di. Ti be, kiu di bang zan gun, ge jiu di so hi ye e xiang wa. Mdan dan ni, gun di zi ge se gai, nai si ge lo ke. Su yao xiong xiong ki de, gun m si xiok zi ge se gai. Gun jin jia e ge si gap di ti diang san hap dong zai. Guan gun e xiong wa, biao biang gun jin jia jia e ai gap di zue zi e lo. Gau zi bai gam xia di, guan yang yao long gui ho di, hong zu ya so ki do xiong miao kiu. Amen. Bitiak jian su de di jiu, zu nai si wa jo, bun lai si ho lang so ki sake, kiok si ho shong de so kiang suan so bo guye. Din lai gao zu bin jeng ya jiu chin chu wa jo, shu gian zo ya zui siang giong, di siang giet e zhe si, jia do ya so ki dok hong hien shong de yet lap e siang zhe. In we king ting gong, kwa, gobit jong so, king swan, so bo gui e bang kak, jo an bang di, set an, sin ko yi e lang, dia kak bo, kak dit gen shao.
所以伊伫恁信诶人就是宝贵，伫迄个无信诶人有话讲，师傅所举诶石头已经作了房角诶头一块石头，国公作了鼻卡诶石头，互人跋倒诶磐石，因既然无顺摊，就伫道理顶跋倒，因这样跋倒也是有定的。独独恁是受竞选的族人，是有君尊的祭祀，是圣洁的国度，是属上帝的百姓，要予恁宣扬迄个召恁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的美德。恁从前算无得百姓，现在却做了上帝的百姓；从前未捌望人民，现在却望了人民。主内兄弟姊妹平安，希望恁大家拢好势。请咱伫这个继续的困难当中，继续忠心。今仔日我要来介绍一个其中我的兴趣的物件，我要来介绍予恁。恁正看遮伫上咧，遮是啥物无？恁有法通约无？遮其实是植物，是 plants， 是诶，是植物，因叫做 lithops， 遮是。可能亲像石头，但是唔是石头，因是活的，甚至会发花。因有阵也是叫做 living stones， 是活的石。因是从非洲来的一款的植物。你若看呢，你想说，可能普通石头啊，是讲较有色，但是其实因唔是。无，因唔是无生气的呐，因会，因是活的，甚至因的团的团精会做起，佫会发挥呐。所以这款的石，其实叫普通石头无同。是，我兴趣跩植物跩 plants。但是真可惜啊，跩 plants 无爱我，因我无好好照顾因。今仔日咱的经文可能介绍一个另一款的活石，啊，是一个本来的活石。这个活石唔是只有徛咧看水啊，咱等下通知影看这个活石到底是啥物，咱三阿头祈祷。阮亲亲的天父，阮的上帝主啊，阮应该一摆搁一摆向你感恩，讲你予阮你的话语，接着你的话语呢，主啊，阮通来认捌你，通来辨别你的旨意。感谢你主，求你搁一摆教导阮，予阮会辨别你所爱阮辨别的功课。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门。所以彼得咧，因写这张批，遮人呢，因到底是什么情形啊？因是基督徒，山伫真侪所在，伫主后64年时阵，当罗马城。受放火烧起来的时阵呢，所以罗马的百姓真受气的皇帝尼禄，因为因相信讲尼禄呢，为着一直爱持咧建筑咧起这项起这项呢，伊将罗马城给烧，为着一通搁重新搁起物件，所以在
罗马的百姓尽受去尼禄，但是尼禄呢，因为怎样在百姓受去，就多种大地，种这挂车和在基督徒。是耶，在基督徒其实本唔是真，唔是，怀罗马人唔是真欢喜在基督徒啦。哦，因为在基督徒因有因家己的文化。因唔愿意接受这个罗马的文化，甚至因也是唔愿意接受在罗马的信仰，所以在罗马人唔是真欢喜在基督徒。为着尼禄大帝呢，在基督徒就开始受尽当的逼迫。彼得写这张批就是给在基督徒。受逼迫的基督徒，山地无上所在的信徒，这个作者就是彼得爱鼓励因，叫因成全因的使命，叫因唔通灰心，唔通失志，继续好好听候主的第二摆降临，甲予因注意。向前看影响，是的。上海咧写这张批啊，就是彼得。咱知影讲彼得为着伊个名呢，为着伊个名有无少的争议，的 controversy， 为着彼得这个名。当彼得头一摆在圣经显现的时阵呢？头一摆甲耶稣三度的时阵呢，耶稣为伊改名，换伊个名，就是伫安德烈带西门去找耶稣的时阵，耶稣看到伊，佮讲你是约翰的囝西门，你要称作基法，基法翻译出来就是彼得啦。基德基法甲彼得就是基法是阿拉美阿拉文，彼得呢是希腊文，所以耶稣就是咧讲彼得讲彼得，我要换你名，将你名叫石头。上这个彼得呢，伊真就会认出讲。耶稣是基督，是应生上帝的子。为着彼得安尼讲呢，耶稣就该讲，耶稣跟彼得讲：“我跟你讲，你是彼得，我要将我的教会建造在这个磐石顶，阴间的官兵未会赢过伊。我要将天国。”诶，所事要予你，凡你伫地上所捆绑诶，伫天顶也要捆绑；凡你伫地上所投放诶，伫天顶也要投放。是这个争议呢，到底是什么问题？是这个问题，是毋是耶稣为了彼得正确诶认出耶稣做弥赛亚？是影响上帝的子，为着安尼呢，就予伊特别的管理嘛？是毋是耶稣咧讲彼得这个石头，予伊特别的管理？天主教会相信是安尼，天主教会相信讲彼得是个头一个教皇。有特别的管理，甚至刷彼得的在教皇也是有这个点特别的管理。当然，今仔日咱的信息不是特别要讲关于这个问题，但是请咱记得这个问题。我相信今仔日的经文会通帮助咱，通加添对这个问题的了解。
所以彼得说什么关于那个石头，彼得说就来清滚挖石，就是基督。主乃是挖石，果然是受人，果然是受人放弃的，却是受上帝所敬酸所宝贵的。到底这个挖掘是什么？头一点，这个挖掘是受人所放弃所拒绝的。到底这个挖掘是什么？是耶稣。当耶稣头一次来的时候，怀人本头一次遇到他真剧烈，要爱跟着伊，要爱听伊的教导。但是咱知影讲，到最后呢，跩宗教的领袖无要接受伊，就要爱将伊判死刑，予伊死伫十字架顶。彼得多伊本身咧判耶稣的时阵呢，根本感觉伊无罪啊，要爱伊。将伊放出去，但是跩犹太人的领袖一摆过一摆，底下咧话讲，将伊钉死，将伊钉死，钉伫十字架顶。最后，因就真正将耶稣钉伫十字架顶，予伊死一个真正凄惨的死法。约翰第一章第十一节讲。伊到家己的所在来，家己的人都无接待伊，是这个活着受人拒绝。但是呢，伊是受上帝所选择的，所宝贝、宝贵的。上帝佮讲，这个是我的听见，我所喜悦的。虽然人将耶稣当作无重要，甚至将伊当作是讨厌，伊是天父的宝贵的宝贝。当阮查某啊较细汉的时阵，我有阵咧给称作是我的屁屁，屁屁，就是咱英文迄个能力屁屁。这个意思就是 precious princess， 还是宝贝啊 ，PP 宝贝。当然，阮查某仔孙已经大汉了，不应该叫伊 PP 了。但是伫阮的心内，伊也还是阮的宝贝。耶稣是上帝的宝贝，的宝贵。上帝选择伊，要来为咱死。到今天的耶稣也还是上帝的宝贝。请问谁的意见更重要？人的意见还是上帝的意见？人说他是没宝贝，上帝说他是宝贝，是不是你是一位来找耶稣的，还是你是一位拒绝耶稣的？咱唔通跟得这个世界的意见。你若唔捌来找耶稣来求伊救你呢？我祈祷讲，你也赶紧要爱来找耶稣，唔通等想晚才要来。这个宝贝的活着是至宝的宝座。至宝的宝座就是所有的宝座，是这个宝座最大的宝贝。请你唔通和钻石、和 ruby、和其他的所有什么款的宝座代替这个宝座的位。你呐和其他的宝座代替这个宝座，就是主耶稣呢，你一定会后悔。
吃到这个活着，有其他别的活着，来收组织、收集合起来，要来建造这个属灵的帮助。啊，我讲一摆，吃到这个活着就是基督，有其他的活着，来收集来，要来建造这个属灵的帮助。第五十讲，恁来到主面前，也就亲像活石，受建造真多灵宫，做圣洁的祭司，接着耶稣基督奉献上帝所立的灵祭。到底这句什么意思啊？到底有什么含义啊？有几个点？建造的活石顶面做根基，这个真正重要呢。咱来找这个活石，是为着咱通建造的伊的顶面，伊做房角石，做咱的根基，咱建造的伊的顶面。在初期你起这个 building 在起初的时候呢，那个房角石是头一粒石头，要给起下去的时候，要起下去是头一粒石头，是那个房角石。这个房角石真正重要，因为其他的石头就是照这个房角石来起。这个地图的在亚罗沙丁，这个房角石呢是39尺4寸长。我讲一摆啊，这粒石头是39尺，真正长啊，39尺长，17尺宽，甚至是差不多4尺宽，也大粒的这粒石头。这粒石头呢，这个是就是房角石啊，伊是80吨的重。这个房角石真正重要，伊若卡落去，一定就卡下边，因为其他块石头，若照这粒头一粒起呢，这粒若摆歪，这粒房角石若摆歪，其他起就袂起好势了。这个起会歪来歪去，所以迄个房角石真正重要。这房角石也是叫做基座，啊，就是根基的座。咱的生命就活在这个根基，就是这个房角座，这个活座，就是以基督做咱的根基。这个人那依着别项财富呢、名声、性爱、享乐、美丽，要用遮做根基来生活呢？因的生活会真困难、真问题、真无喜乐、真悲惨，就是咱的怀一家好的物代志，亲像咱的家庭。咱的朋友遮是好的，无歹，也是教会事工，遮毋应该做咱的生命的根基。只有基督这个活石来做咱的根基。这个 building 哈，这个可能咱种的，咱的 building 是这个真路用的物件，咱。那有活动，有这个 building 更加方便，免去拍着日，免去压着雨。但是呢，我爱鼓励咱大家，咱提醒咱大家 ，building 唔是教会，啊，这个大厦唔是教会，这个楼唔是教会，真正的教会是怀人，
我的信徒，我的信徒呢是岁月活着，要来起这个属灵的帮助。教会教堂这个礼堂，不是一个物理的结局啊，就是教会，教会不是在咱看到在，这个不是教会。当然，咱从通常讲，我要去教会，但是其实教会不是这个 building， 教会也不是这个机构，不是这个组织，教会是这个属灵的，咱人，咱基督徒属这个教会。咱在信耶稣的，咱是教会，是这个属灵的帮助。咱拢合作的这个教会，咱拢属这个教会是这个属灵的这个 building 的帮助，这个支持另外这个。是的，咱的机会。咱的堂区在这个过去七月已经甲咱三番已经独立了，但是其实无一个教会真正甲另外一个教会独立，因为咱在教会合起来拢总拢是属这个普世教会，这个 Universal Church 是全世界的教会，所以咱每一个教会。拢是属这个普世，这个 Universal Church， 所以咱拢有连带关系，因为咱大家拢是属这个属灵的教会，无这个教会应该只能关心一家己的事工，咱拢就三关心。甚至若有人来找基督，若有人来找基督来信耶稣呢，伊主动会属这个灵宫咯，啊，伊 automatically 会属这个灵宫咯。所以这个属灵的帮助呢，是无停的，一直起，一直起，每摆这个新到来就各加一粒石头。这个信徒来，各加一粒石头，一粒，各加一粒。每一粒，每一个信徒，每一个人，应该尽伊的本分，对这个帮助有贡献。这个属灵的帮助呢，但那个影响再停止来建筑。啊！再停止咧起国家天，但到影响咯。为什么但到影响呢？因为到影响的时阵，无个新的信徒咯，无个新的基督徒入来，所以个帮助就起了。请恁听好势吼，你那是基督徒，你就是属教会咯。只要你主动。已经属这个 Universal Church， 这个普世的教会。你若信主，你是属这个教会了，是全世界的信徒，无论什么时代，无论什么所在，拢是属这个教会。理想来讲呢，你应该也是属这个地方教会。这个 local church， 这个基督徒那无爱加入教会，无爱属这个教会呢，有问题，啊，有问题。有影在地方教会无一间是完全的，因为每一个地方教会伊内面是包括一家无完全的信徒，但是呢。不是意思讲，因为教会无完全，咱大家就无要参与伫教会了。
咱也过是要来参加教会。这个教会啊，这个基督徒，那无爱尽伊的本分去帮衬这个教会呢，也是有问题。因为基督徒应该对教会、对主属灵的家庭，这个基督徒应该就有贡献，就尽伊的本分去帮衬。所以你那是请家己做基督徒，然后你无参与伫教会的事工，你无咧尽你的本分咧帮衬教会呢？我爱问你，为什么无啊？什么问题？你应该就帮衬教会，就三合参伫事奉。可如果刷落去一点，这一点有国这句，国卡正确讲，咱也无参伫教会事工有问题。基督徒得救，毋是只闹要做无动无静的信徒，毋是要做无动无静的石头，伫这个教会内。乃是每一个信徒得救，起伫这个教会来的时阵呢，是要做这事，要来起这个属灵的帮助，要来献祭。到底伫古约时代，做这事是咧做啥物啊？因是伫主面前代表怀百姓。代表百姓来找上帝，来向伊祈求，来问伊，来讨伊的答应，甚至来献祭给上帝。人无法迄阵时古约，怀百姓无法当直接去找上帝，就经过遮这事，甚至遮这事呢？因逐日，就是为以色列人、为怀百姓献祭、献烧祭，甚至这个大祭司呢，一年一摆要进入这个至圣所。但是咱知影讲，当主耶稣钉第十二架钉的时阵，当伊死的时阵呢，迄个至圣所内面迄个幔啊，就是迄个 curtain。手拆下来，手拆开，就是意思讲，人已经会用直接去找上帝了，会用进入至圣所了，无个需要经过这事了。因为耶稣死的时阵，就将这个门啊，给开起来，和人直接。来找上帝。咱做基督徒，咱无个需要通过这个这事走通来找上帝。咱已经本身是这事了，每一个信徒是这事，每一个信徒有法通直接来找上帝。所以咱常常有一个思想讲，传道牧师。会祈祷啊，逐摆较有效，逐摆较响，所以咱逐摆爱叫传道牧师来祈祷啊。其实这个无拄拄准啊，这句。你我拢是这事，你我拢有法通自由来找上帝，唔以祈求，咱互相。我同大领人来找上帝，就是我为你来找上帝，你也为我来找上帝祈求。这个经文啊，甲咱讲，咱有这个权柄，通来献祭。以前只闹这事，我同献祭，
为百姓献祭，今仔日咱有通来献祭给上帝。但是咱今仔日要献什么款的祭？咱献咱的身躯做活祭，咱为主活，咱所有咱所做，咱所做拢是为着要荣耀上帝。咱的献祭是来献给上帝，咱的俄罗也献给上帝。咱所献的祭，唔是讲照时间几点几点献咯，乃是凊彩时会用献祭给上帝，凊彩时为主而活。是，所以开始就是咱来找基督。咱来找基督，基督是这个活着。然后咱来找这个活着的时阵呢，咱也是每一个信徒也是变作活着。然后在活着呢，参与入来起这个帮助，所以一粒一粒的信徒就是活着，就是来起这个教会。啊，咱讲这个教会不是这个 building。乃是教会是属灵的家庭，每一个信徒就属这个属灵的帮助。甚至咱参底下来宾的时阵呢，咱做做圣洁的祭司，咱也通来献祭，无停的献祭。在这呢，受上帝接纳，因为咱献在这。是通过基督耶稣来献在这给上帝。在第六第七节国公，因为经典讲，看我所选择的所宝贵的棒甲着安邦的锡安，信靠伊的人的确未低高见效，所以伊伫恁信的人就做宝贵，是无低高见效。这个第六节的路未久啊，信靠伊的人的确未低高见效。我特别爱伊达加洛的翻译，达加洛的翻译讲：ang sumasampalataya sa kanya ay hindi mapapahiya。我想这句那不一样，还是没不一样，对我较有正视的影响啦，较有感情的影响啊。比较这个咱英文的 put to shame， 还是汉文的未低高见效。顶摆阮做囡仔的时阵，三合咧佚佗的时阵，那有一个人。可能真自信啊，信自己哈。一个人，一个阮咧叫伊佚佗的人，若感觉阮感觉野堪呐。但是野堪的时阵，则譬如佚佗则失败还是输，我囡仔会甲伊讲，不是野堪哦，吼，你着见笑吼。所以。对我这个达加洛的翻译，唔认马巴巴希亚，特别较有这款诶感情，对我较强诶意思。我相信我顶摆细汉也是捌互人讲着安尼啊，巴希亚干哦。真侪年前，阮诶家庭有一个宴会，我甲一家表兄弟三合坐坐坐一下。我这个表小妹小点我几岁，因为我在我的思想伊可能是一个囡仔，所以我真随便就问伊：你几岁咯？伊迄阵是大概二十几岁，所以回答我，和我讲：你不用问这个女的迄个问题呐。我是伫正人面前跟我讲，我就白戏啊。受见效，
我那个感情，我就是真强过，所以暂时我到今仔日也可会记得那个代志发生。但是彼得在这段经文就是咧跟咱讲，咱袂为着咱信基督，则袂低高见笑，袂。唔是意思讲信徒袂拄着困难，袂拄着问题。咱怎样防咱的生命？有起起落落，安尼有喜乐，有苦难，有艰苦。但是彼得的意思是讲，到最终，咱一定无有甚物原因，要后悔讲咱来信这个，活着来信这个基督，为着这个，咱要后悔，无有甚物原因。咱袂为着咱信耶稣，要感觉见笑，是的。无论上岸的来信靠伊，有法通安尼真欢喜，真有安尼喜乐的来信。所以要爱鼓励大家，请恁唔通放弃恁对主耶稣的信。唔通刁毒，唔通骄傲，唔通灰心。咱的信，咱的信仰，咱的主耶稣是应该相信的。彼得讲，伫这个，伫迄个不信的人，有话讲，即起初的人。所放下的石头已经做了房角的头一粒石头，国公做了拨脚的石头，高人的脚的搬石，因既然无顺坦，就伫这个伫遮高跋倒。因安尼跋倒，也是有定的。对每一个人，如果若信，耶稣就真多救恩；如果若无信，耶稣就真多审判。这个是有这个人安尼讲啊。对每一个人，若信耶稣呢，就耶稣对因就真多救恩。但是他们没要信，耶稣就对他们很多审判。犹太人的故事真可惜，他们是选人，是上帝所选的百姓，他们为着这个也是真骄傲。但是当弥赛亚真正受差遣要来救他们的时候，因唔接受伊，因拒绝伊，因就无通得着救恩。因为着了这个这粒主要的石头，因拒绝，因就跋倒，无通得着救。这个是犹太人的故事。感谢主。基督徒不是这样，基督徒无论是犹太人，无论是外邦人，不是这样。独独您是受选择的族类，是有君尊的祭司，是圣洁的国度，是属上帝的子民，要叫您宣扬那个召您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的美德，恁从前算不得子民，现在却做了上帝的子民；从前未捌蒙怜悯，现在却蒙了怜悯。完全新的身份，咱注意在一句真侪句哈。来形容
犹啊外邦人的信徒，外邦人的基督徒，即讲受选择的族类，是有君尊的祭司，是圣洁的国度，是属上帝的子民。啊，这几句啊，咱来甲出埃及记十九章第五到第六节，咱来甲比较，甲比较。出埃及记十九章第五第六节，安尼讲：如今恁若实在听探我的话，遵守我的约，就要伫万民中做属我的子民，因为全地拢是我的。恁就归我做祭司国度，为圣洁的国民。这话恁就共以色列人讲。咱该比较这几句哈，彼得前书二章九节到十节，出埃及记第十九章第五到第六节。一方面，彼得讲受选择的族类，出埃及记讲在万民中，啊，到底什么意思呢？是伫万民中捐出来。彼得讲君尊的祭司，出埃及记讲祭司的国度。彼得讲圣洁的国度。出埃及记讲圣洁的国民，彼得讲属上帝的子民。出埃及记讲属我就是上帝的子民，在名称本来是指了称来形容以色列，形容以色列，但是今天呢，为着咱虽然咱是外邦人。为着咱信耶稣，信这个活着，信这个等觉着，在名称也是来用来称形容咱咯。所有的信徒，无论犹太人、外邦人，无论什么族，无论什么时代。拢称作是属上帝，属上帝百姓，是上帝的祭司。咱以前唔是伊的百姓，现在咱变作伊的百姓。咱以前无通享受伊的怜悯，今仔日受到伊的恩典，伊的怜悯。咁是这个是。原因咱通庆祝吗？唔通袂记得这点。上帝因为伊的好，伊的信实，伊的听，伊救了咱，予咱通享受伊的恩典。但是上帝救咱，要爱咱享受伊的恩典，是为着什么原因呢？是要爱达到什么目的？是不是只能为着咱的益处吗？是不？第九节的下半节跟咱讲，要叫恁宣扬迄个召恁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的美德。原来上帝救了咱，是要爱咱，俄罗伊爱咱，称颂伊。爱咱荣耀伊，拢是为主的荣耀。只有上帝配得荣耀。以弗所书第二章第七节，安尼讲，要将伊极丰富的恩典，就是伊伫基督耶稣内，恩咱所施的恩，施的恩主，显变好。后来的世代来看，简单讲起来，两项。当咱看这段经文的时阵，
彼得兼有咧讲讲，我是上帝，伫基顶建造伊个教会个磐石。伊兼有咧讲，伊家己是一个磐石吗？讲耶稣个教会要起伫彼得顶面吗？伊兼有咧讲，我是教皇。无啊，你若读迄个经文，伊无安尼讲啊。伊是咧指着上啊做迄个根基呢，就是迄个基督，就是耶稣基督。伊无讲是伊家己，是耶稣。第二，当咱来信主耶稣的时阵呢，来相信伊，来相信这个活着，就是这个人固执的活着，咱来相信的时阵呢，咱就变作属于咯，这个活着是教会的棒角石，是教会的根基。咱活在这个困难的时代、世界当中呢，咱也是活着。咱起在这个教会，一粒起在一粒，起在一粒。咱已经算作是外人。是外行的，但是准算作是内行。咱是属主的家庭咯，属主属灵的家庭。咱是活的石头，咱有迄个福分，真做上帝的百姓，甚至真做伊的祭司，伊的教会。咱得着遮福气，咱也应该。就将遮福气分享予别人，予怀也好无认捌主耶稣的，予因也是通来得到这个福气，予因伫这个困难的世界，通伫基督耶稣来得到鼓励，得到安慰。是的，咱着喜乐，着欢喜，咱三合来阿头来基督。是的，阮亲听的天父，阮的上帝，阮以前根本无属你的家庭，无通得到你的怜悯，但是感谢你接到基督耶稣，阮受你接受，成做主你属灵的家庭的一部分，阮通做你的子女。你的祭司，你的帮助，你让我们能侍奉你，能为你活，我们向你感恩，感谢你主啊，求你让我们一日一日，时时刻刻，会记得这个重要的一点，为着活出荣耀你的名。感谢你主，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们。咱来三合看几点来讨论一个问题。头一点，伫今仔日的信息有啥物引起你的注意？伊对你有啥物影响？啊，伫今仔日的信息。有什么引起你的注意？这个这项对你有什么影响呢？第二，你有真正将家己当作是属教会重要的一部分吗？讲是这个建上帝建造这个属灵的家，你有将你家己当作？这个属灵的家的重要的一部分无。第三，你通做什么来对这个教会有贡献？咱三合领受祝福，愿圣父、圣子、
圣灵常甲咱每一位同在。对今仔日，祷告主耶稣第二拜过来，阿门。Simply resting in